金珠报喜迎新春，各位乡亲士大，大家新年恭喜！我是第一选区的议员罗美玲，美玲在这祝福所有乡亲士大猪年行大运。美玲也要在这里感谢各位乡亲多年来的支持跟爱护，也一定不负乡亲的期望，继续监督县政，扮演好民意代表的角色。新年新希望，美玲祝福大家诸事吉祥，万事如意，财源广进，发大财，恭喜恭喜！